为什么有些人睡觉时会有打呼声呢？睡觉时打呼是一种常见的现象，通常是由于气流在呼吸道中受阻所引起的。常见原因如下：一、呼吸道狭窄或阻塞。当喉部或鼻腔的软组织在睡眠中过度放松，导致呼吸道变窄或部分阻塞时，气流通过时就会引起震动，产生打呼声。二、睡姿影响。平躺睡觉时，舌头和下颚可能会向后移，进一步压迫呼吸道，增加打呼的可能性。三、过敏或鼻塞。鼻腔阻塞或呼吸困难可能导致气流改变，从而加剧打呼现象。常见的原因包括过敏、鼻中隔偏曲或鼻炎。四、肥胖。过多的颈部脂肪会压迫呼吸道，增加打呼的可能性。肥胖者因呼吸道较狭窄，更容易打呼。五、饮酒或服药。饮酒和某些药物，如镇静剂，会使肌肉放松，导致呼吸道更容易被阻塞，进而打呼。六、睡眠呼吸中止症。严重的打呼可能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的征兆，这是一种病理状态，特点是睡眠中反复停止呼吸，可能需要接受医疗治疗。改善打呼的方法包括改变睡姿、减重、使用鼻贴或特殊枕头来帮助打开呼吸道。如果怀疑有睡眠呼吸中止症，则应该及早咨询专业医师加以治疗。